你怎么抢小朋友的东西啊？这是我买的。还给我，把它还给我，把它还给我。还回去。不。小妹妹，刚刚那个叔叔跟你开玩笑的，拿好了。真乖。干嘛？叫谁叔叔？小妹妹，姐姐一会儿再给你买一个，好不好？好。叫你姐姐，叫我叔叔。小朋友，叫我一声哥哥。你干嘛呀你？你叫我一声哥哥，我就把所有的棉花糖全都买来送给你，怎么样？你如果不叫的话，我就把所有的棉花糖像这样全部毁掉，你一口都别想吃到。叫还是不叫？叫不叫？叫不叫？那我生气了啊！来，这个可以吗？嗯。崔皓月，你给我站住！你总是这么随心所欲，做任何事情都不计后果。我做什么事情不计后果了？你刚刚把人家一车的棉花糖都给毁掉了。那些棉花糖是我花10倍的价钱买下来的，所以我想怎么毁就怎么毁。那沈银针的钱不是你的钱。沈银针的钱就是我的钱。我真的是无语了。你总说自己和沈一真是截然不同的两种人，那你花自己的钱啊？沈一真会赚钱，我会花钱，大家各司其职，有什么不好？有，当然有。你大手大脚的花钱闯祸，然后你跑了，你消失了，留下沈一真来收拾烂摊子，一个人孤军奋战，你觉得你这样对得起他吗？我告诉你，这才是真正意义上的共存。这也是我唯一能够忍受沈一真的理由。如果这个叫真正意义上的共存，那抢劫也可以说成是戒了。闭嘴！如果没有我，沈一真他早就死了。把他从水深火热之中救出来的那个人是我，一直以来替他承受痛苦的那个人也是我，他才是那个如果不依靠别人就活不下去的窝囊废。我知道了，对不起，刚才是我错了，我不该多管闲事，好吗？他既然把我创造出来，就有义务承受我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给你道歉啊。记住，跟我在一起的时候，不要再提那个人的名字。在这儿啊，害人家找了你半天。
生气了？人可能也会生气的。你怎么知道我喜欢烟火的？你难道不是很想看烟火吗？从很久很久以前就想看了。怎么又开始了？我们到底什么时候？白欣欣，你确定之前没见过崔浩月？你有没有看过一个电视剧啊？那个电视剧的男主角喜欢上一个人，那个人长得和他死去的爱人特别像，基本上一模一样。我是不是和你去世的初恋情人长得特别像啊？不。不像吗？没有去世。他活得好好的。喜欢了，谁不喜欢烟火？要是能一直这样就好了。嗯，对啊。要是能永远都跟你在一起，那就好了。我刚刚不是这个意思，你误会我了。我的意思是说，我希望这个烟火能够持久一点，那就太好了。让沈一真沉睡吧。让他永远都不要醒过来。在你见到崔浩月的时候，他有没有拜托过你帮他做什么事情？我不喜欢和他分享我的宝贵时间。我不想每一次和你在一起的时候都要提心吊胆，害怕自己不知道什么时候就会消失不见。就当是为了我，为了你和我，让沈一真就这样睡下去，好吗？我做不到。你会做到的。我不会的。我会让你做到。是因为爱了太久，还是为你在此刻就这样沉迷醉？那些狂热的缠绵，再痛也不愿遗忘，全世界都被你吞噬了。湖边的梦也沉默在心海，暗夜里思念起谁？至今的思念，残缺的翅膀撕扯着伤口，走不出你给的狼，逃不出挣不脱枷锁。
怎么样，找到了吗？现在有焰火表演，人太多了，不好找啊。是啊，先去那边看看。我怎么会在这儿？我崔浩也来过了吗？他出现了吗？哦，你消失了！我发邮件给你的语音信箱，然后崔浩月以你的名义回了我。你为什么？你为什么不听我的警告呢？你好，白欣欣，你为什么不听我的警告呢？我之前跟你说过，不要给我打电话，也不要接我给你打的电话，你为什么不听呢？崔浩月他真的很危险，你不能接近他，为什么？啊？在你眼里，我只是个病人，所以我对你说的话，你全当耳边风，对吗？啊，白欣欣，你告诉我这是为什么？你为什么不？哎，哎，喂，你干嘛？哎，哎，你没事吧？我是之前给你打过电话的常秘书。我没事，那个抱歉。是我是一真，他真的是沈一真。哎，你们放手了，放手，放开，放手了，他真的是沈一真，放手了，放手了。哎呀，你没事吧？去处理。沈副总，您没事吧？啊，哎，那个，你信任的人也来了，那我就先走了。拜拜。哦，母亲，带他去医院吧，他应该又受到了不少惊吓。是。就当是为了我，为了你和我，让沈一真就这样睡下去，好吗？我做不到。不，你会做到的。我到底亲的是谁啊？我怎么说会心跳这么快啊？Oh.